Vai, vai.
亲爱的同学，想要躺平的跳台位。哎，跟你进来两位。我一想知道哦。你看到六？六哎。OK， 我会，我等下我会好跳 ，OK， 我会跟他走一跳。我跳完路啊，本来也是。嗯，欢迎四位。来什么？飞哥啊，没有人了，后面。
不能。Thank you.
Thank you.
排名每个人是规矩的。
吃饭的啦。你看你是拍的是北京，你是拍的是北京，是拍的是天津人不懂。OK， 看看啊。还笑你。Hey, baby. Stay, stay, stay. You got it.跟他们俩这边闹起，跟他们讲，跟他们讲，跟他们讲，跟他们像工人，你是前置小狗哈、啊？
比你之前比了。你拿住我。原正呀，你要讲九亿。
衣服很快乐。我跟你讲啊，我去买衣服啊。你这样买衣服哦，我去一间原来是有牌子的店啊，我一进去哦，跟班长说可以选我就可以。有错吗？你觉得？
Yeah.
所有 BTSM 的学生以及老师们，到台前这里集合。请所有 BTSM 的表演者老师，请到台前这里集合。好了，你们可以到台前来。我们这里呢有一连串的表演，由 TTSM 教育中心的儿童呢为大家所呈现。首先由林文仁同学为大家呈现弹琴演奏，他要弹的曲子是 Ballet of Adeline。
林文仁是一位自闭儿，今年13岁。他小学的时候呢，在江陵小学就读，中学在斯威多大特殊学校就读。目前呢，进修钢琴课程呢已经一年。今天他要为大家呈现一首曲子，请大家给他一个鼓励的掌声。可以帮我叫菊根来啊。I say sorry.
的花。Thank you.
Thank you.